舒服又睡着，完全不会痛，哎，很舒服，一次见效。那今天是你来的第几天2个礼拜，好快啊，是这样。2个礼拜的第5天，那我们老师又要手把手教哦。是什么感觉嘞？卡卡的，卡卡的，有堵住的感觉。要推的。你有听到那个声音吗？应该没有点开，只是它压身，虽然是翘，但是它是压身。全身都好轻松，睡着就很舒服。他刚刚跟我说这个很痛，确实。所以之前你会的是什么样子？徒手的，对，自己躺着给 Kimi 老师做的时候，觉得超舒服的，真的是打开我的淋巴结，还有很久的问题，侧睡造成的酸痛的问题解决了。